11月11号，李荣浩在微博晒出与杨丞琳的甜蜜合影，宣布成功求婚的喜讯。今天34岁生日，也是我求婚纪念日，谢谢你答应我。杨丞琳晒出的照片中，杨丞琳无名指上戴着硕大的一颗钻戒，李荣浩紧紧牵着她的手，甚是甜蜜。合影中，李荣浩闭着眼睛，紧紧挨着女友的脸，杨丞琳扎着丸子头，清纯可爱，嘟嘴献吻男友。2015年9月21号，李荣浩在录制节目时首度承认与杨丞琳的恋情，恭喜两人啦！芒果拉新闻又是一段神仙爱情，报道。